蛮荒的西部世界里，他是森林的守护者。娇小可爱的外表下藏着他满腔的怒火。他曾经在森林中孤独行走，陪伴他的只有他忠心的雄灵。纯洁的森林抵不过这世界的利欲熏心，面对人们毫无节制的索取和破坏，他决心要为森林讨回公道，要凭一己之力将这满目疮痍的西部世界改天换地。熊熊怒火对他而言不仅是一个形容词，更是他拯救森林的2大武器。妮塔从森林中走来，带着他的熊和他的怒火，要让这个浑浊不堪的世界领教森林的复仇。妮塔的普通攻击是向前释放出他的怒气，对直线上的敌方单位造成穿透伤害。不俗的攻击距离让他可以在输出爆炸的同时轻松打出 hit and run 的效果。较宽的攻击宽度带来高容错率的同时，确保妮塔可以稳定输出。混战之中可以同时杀伤多名敌人，可谓是神技。连躲在墙体旁的敌人都无处遁形，探草逼走位更是易如反掌。作为荒野乱斗中唯一的生物召唤类英雄，妮塔在收集满能量后能召唤出他的雄灵。皮糙肉厚的雄灵不但能用强壮的身躯为妮塔遮风挡雨，更可以利用灵敏的嗅觉找出躲在草丛深处的敌人。雄灵的攻击伤害不俗，更重要的是雄灵与妮塔心灵相通，每次攻击都将为妮塔的大招充能，为下一次重返战场做足准备。说到心灵相通，那就不能不提妮塔的星辉之力。深知伙伴弱点的他们早已定下灵魂契约，在拥有星魂之力后，妮塔和雄灵命中敌人都能为对方恢复生命，相互治疗，抚平伤口，是这2个小短腿之间最长情的告白。在实战中，把握好妮塔的攻击距离是他横行战场的关键。面对血量恐怖的冲脸英雄，他必须要保持与他们的安全距离，利用稳定的攻击进行消耗。如果对手穷追不舍，等待他的只有妮塔无情的反杀。而面对火箭、公主这类远程英雄，他必须注意规避伤害，利用好墙体和草丛资源，悄悄地靠近脆弱的敌人，瞬发3技普攻，打出高额的爆发伤害。自信回头的最终一击就是这么潇洒写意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召唤出来的雄灵不受妮塔指挥，他只会以最近的敌人为目标进行追击。身强力壮的雄灵也无法承受对方3人的激活，所以及时补充伤害，分散对手注意力，才能让雄灵的作用发挥到极致。在宝石争霸模式中，妮塔适合担任边路的突击手，利用妖娆的走位和不俗的伤害，在枪林弹雨中遇神杀神，遇佛杀佛。同路遇到脆皮远程可谓是福利局的开端。如果边路压力过大，妮塔可以考虑支援中路，以战场为目的，摸到掩体后方，给莽撞进场的敌人来个迎头痛击。也可以一个假动作骗过对手，换路继续摸向对手阵地身后，以收割脆皮远程为唯一目标。在复杂的进行中，妮塔如同游击队一样，灵活地游走于掩体之间，埋伏、恢复、牵制、骚扰，给中路同伴创造出最安全的空间，收割宝石，将胜利牢牢地握在手中。在荒野决斗模式中，前期妮塔可以利用她的穿透攻击快速收集多个能量晶体，所以箱子集中的地方是较为理想的选择。除此之外，骚扰同样处在发育期的对手，利用普通攻击穿透特性将敌人和箱子一并带走，也不失为一条别样的发育路线。妮塔对攻击距离的把握在荒野决斗中尤为关键，碰到坦克放风筝，遇见远程要绕柱，劝架充能，收割残血，攒出大招，横行霸道。在各自为政的地图中，双拳难敌4手是绝对的真理。人熊合一的妮塔绝对是谁都不想招惹的对手。草丛埋伏不存在的，妮塔的雄灵可不会放过任何一个苟且偷生的敌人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到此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你们的陈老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